武大靖夺得平昌冬奥会中国首金的消息在朋友圈刷屏，这一仗赢得漂亮，赢得提气。就在一年前，2017年2月24日，习近平总书记在首都体育馆考察时见到了武大靖等冰雪运动员。回放当时的镜头，总书记和武大靖握手后还和他亲切交谈。人民日报此前刊发的点燃中国冰雪运动的火炬一文，记录了现场亚洲冬季运动会正在日本札幌举行，习近平总书记问道，你们去参加比赛了吗？一位运动员朗声回答，昨晚刚刚回来。在亚冬会短道速滑男子500米决赛中，武大靖拼下一枚宝贵的金牌。习近平总书记同武大靖握手时说，你的决赛我看了，你们是这个领域的天之骄子，要全力以赴备战明年平昌冬奥会，然后争取在北京冬奥会有更大丰收。回首中国冬奥足迹，习近平总书记一路引领，一路关心，关于奥林匹克精神、体育精神，总书记有一些重要论述。仔细读来，社会上关心的许多疑问，总书记的讲话里其实都有答案。学习大国小编今天就以问答方式帮你一起划重点。一问题，中国办冬奥的意义是什么？答案，让。